爸，这是我新谈的女朋友，她叫小胖。叔叔你好。你好你好。那么漂亮的女娃子，我一定要给她当我的儿媳妇。爸，那你跟小胖先聊一下哈，我就给你们弄饭哦哈。来，小胖坐。看他们家那么穷，一看就没钱，一顿就白费事。我的卡里有100万，请你离开我儿子。爸，不要以为有几个臭钱就了不起了，我不希望你拿钱来衡量我的女朋友。小胖走。啊？我不走。走了，我走。哎呀，我不走。小胖，确实不好意思，我爸他就是那个性格，他挣到有几个臭钱就了不起了。哎呀，没得事没得事。哎，要不那你现在就是结婚嘛？现在就结啊？嗯。二货，怎么？哎呦你妈！嘿，爸，你的方法太管用了，你看我的结婚证都领了。结婚证都领了。哎呀，那我这个月不是要抱孙子啊？肯定抱你孙子。走，我请你喝喜酒。你先走，走走走走走。